朋友们，现在全网都在为中东那个被彻底点燃的火药桶尖叫。按理说，战争一响，黄金万两，应该是避险资金狂欢的巅峰时刻，是石油巨头们统治全球的终极纪元。可是我跟你说，如果你现在去翻翻华尔街那些顶尖机构、美联储大佬们的底牌，你会发现一个极其反常、极其撕裂，甚至可以说完全违背了过去2-3年市场常识的诡异现象。散户们还在疯狂的连夜清仓手里的标普500，各种顶着 AI 光环的科技巨头被疯狂抛售。大家都觉得只要油价一涨，通胀就炸了，美联储就不降息了。但那些手里握着千亿万亿美元真金白银的华尔街巨鳄们呢？他们竟然在华盛顿的办公室里端着咖啡，看着满天的导弹和暴涨的油价，甚至在心里默默开启了香槟。因为在他们眼里，这场战争恰恰提供了一个最完美的理由，反手之间，他们就把整个宏观叙事重新推向了那个早就停滞的2%通胀目标。